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农村创业小哥。今天收拾一只人工养殖的非洲鸵鸟哈，人工养殖的哈。这一只说大也不大，是中等的那种吧。现在还有一些小细毛，用这镊子慢慢拔，还是拔得掉。等它拔出来干干净净漂亮，还是拔得掉。用手的话拔不出来啊。我本来是拿铁钳来拔的，结果这个小的就搞定了。不用热水就拔毛了，这个毛在这里，还有一些没拔干净。哎呦，哎呦，大腿，把脚下去。哇哇，这是一个关节，哇，轻轻松松就把它割下来。喂，大腿。现在想先把这个两个腿下了再开内脏。哇，圆这个腿就开了啊！对，多大的一只鸵鸟就是两个腿，肉是最多的。哇哇啊！这两个腿杀完了之后也没什么了，也没什么大肉了。这个腿亮不亮？看到这个肉都想吃了，跟牛肉差不多吧。这里一个连接骨，连接骨下了之后，就差不多就没什么肉了。哇！刚刚还想着吊起来搞，结果不用了。就这样，这个腿下了，亮，这个肉，亮，哇，亮，哇，看一下，这块应该有10多20斤吧，哇。就靠这个腿了，一个鸵鸟就是这个腿，两个腿都杀完了。现在刮张皮，上回有个朋友他说早就说花500大洋跟我搞个张皮，这回就可以满足他了，给他搞张皮，把皮剔下来。这个皮不知道拿去要做什么，看一下这鸵鸟吃了什么，这么大个签子它也吃下去了。这里面都是草，哎呀，都是草，哎呦，都是草。这个铁块它也吃下去了，草、石头，这里面吃的鼓鼓的，哎呦，都是草。它的这个菌子就像它那个什么。像鸡一样，哇，吃了好多呀，这么大一堆石子啊，哇，这一个铁块估计吃很久了，这个铁块吃很久了。咱们现在也要切点新鲜的，炒一盘。哎呀，今天早上忙到现在1点钟了，还没吃午饭，切一点来吃午饭，像不像牛肉？好了，今天先分享到这里了。哎呀，太忙了。